身上穿的什么？今天可是校友会，他这样的人也能收到邀请函，没有一点当初校草的样子。幸亏云雪当年没有选择他。这学术报告厅装饰的还不错啊。我说你这些年怎么不跟老同学见面？看来日子过得不怎么舒心啊。都这么多年了，怎么还是这么随意？云雪，这么多年没见，怎么一上来就讽刺澄清，不注重形象了？不过澄清啊，今天可是母校建校100周年，你就穿成这个样子，可以理解啊，毕竟事业无成，还有钱去置办体面的行动啊。想当初你在学校那也是风头无两啊，现在怎么就混成这副模样了呢？这样吧，等校庆结束后呢，你来找我，我可以给你提供一份体面的工作。不用了，我不需要。收拾的这么熟练啊？怎么，老本行？别管得着吗？我现在在娱乐圈可是混得风生水起，名和利我都有。我以为同样的我上辈子记得你，应该混得不会很差。还说什么没有我你会更耀眼？看来你离开我之后还是一无是处。这里有20万，一日夫妻百日恩。看在你我曾经好过的份上，帮你一把，去给自己多买几套好衣服，像这样的场合穿得得体一点。任雪，你想多了吧？你上辈子就是这样邋里邋遢的，成天只会做家务。你看看你现在，哪还有过去一点校草的样子？没有一个好的工作，儿女也不孝顺，连个指望都没有。这钱你要是不收下，你的日子只会过得更加凄惨。原来我上辈子为了能和他在一起，放弃自己的梦想，牺牲自己的事业，照顾家里，养育子女。在他看来，就只是会干家务、没工作的废物。上辈子，我和沈韵雪在校园里相识相知，为了我们的爱情，我拒绝了导师的要求，放弃自己想要进制药实验室的梦想，陪着他闯荡娱乐圈，给他当经纪人。因为他低下的情商和不出彩的演技，得罪投资商后被彻底封杀。他开始整晚不回家，每天早上都醉醺醺的回来。我害怕他出事，辞掉工作，时刻在家照顾他。我总想着没关系，生活总会变好。直到远之回国了，还是女儿儒雅，他还有2个优秀的儿女。如果当初接受他的表白，跟他在一起，生下2个优秀的女人就是我。远志那么体贴，那么优秀，如果我跟他在一起，我的演艺生涯会走得更远、更久，名利双收。沈玉轩，你这么说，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啊？如果不是因为那可笑的忠贞必须跟你在一起，我会过得比现在更好。刘长青。
你为什么不当面告诉我？沈月雪，到底有没有心？你也不拿着那镜子照照自己现在的样子，你看看人家远志，你哪一点比得上他？我儿子染上了毒祸，远志的儿子事业有成，事业失败，是你害的。我会过得更好。如果时光能够倒流，我一定会毫不犹豫地踹了你，踹了你。好，既然你这么看，离婚吧，我们离婚吧。在我们决定离婚的时候，为了天价的保险，将我们烧死在房间里。临死前，我想终于结婚。我不需要。刘长青，都磨成现在这个样子了，怎么还这么犟？非要死要面子活受罪是吗？我现在可是娱乐圈炙手可热的演员，这次评选最有望成为影后的人。你如果实在不想要那些钱，我可以让我老公在他公司给你安排一个职位，毕竟我们两个以前在一起过，还共同养育了2个孩子。我帮你也是应该的。你想多了，我只是看不上这点钱。你利用前世的记忆规避风险，得名得利，这里面的20万，你还是自己留着吧。毕竟，我们被烧死在屋里的忌日，我希望在你失去提前预知的能力后，全宇之后的气可以保留得住。您就是沈学姐吧？张老师在办公室等您。啊，好，我马上就过来。哎呀，这有鱼子怎么了？你干嘛呢？你们两个？你看那小子，臭小子，你别信你妹妹。知道了妈，这都跟他开玩笑嘛。妈，你跟他去哪儿啊？你妈呀，在宴会厅上肯定馋甜品，但是呢，她血糖又偏高。那宴会厅上蛋糕，这糖分肯定高啊，所以我给她订了一些无糖的甜品。刚好实验室有一批紧急文件，要她批一下，就一起送过去了。刚好我跟依依，我们一块儿去尝一下。哎，雨雪，怎么着急忙慌的？影后周雨玲要带着她的隐婚老公和孩子来看我周教授，我让张老师帮我引荐一下，只要能和周影后搭上关系，那我的事业以后肯定会更上一层楼。周影后，远之啊，映雪这么厉害，得妻如此，夫复何求啊？我听说呀，周影后这些年息影退居幕后，名下产业无数，所创的娱乐公司是圈内的龙头企业。如果映雪呀真能跟周影后认识，那她的事业呀肯定能迎来第二春的。大家都是朋友，又是校友，有事肯定会帮忙的。好，快去吧，映雪，别让张老师等着急了。啊。刘师哥，您是？真的是刘师哥呀！我也是李教授的学生啊。啊，这么说来，那我还是您的直系师哥。前2天我去看他，他还念叨着师哥最近忙的不怎么去找他这个老师傅聊天了。你看他那样，看人家穿着体面，就扒着跟人家聊天，谁还不知道他那点小心思？咱们大学期间沈运邪和刘成清好过。刚才我还看到他们俩旁若无人的在说悄悄话呢。虽然刘成清现在成这样，毕竟他们俩好过，难免运雪会心软。你还是赶快回家看好你家运雪为好。运雪马上就要成影后了，
如果说再和周影后搭上这条线，那未来简直不得了啊！难免这个穷酸鬼呀，不会扒着运血吸血。德清啊，又干嘛？德清啊，又干嘛？我看你们俩聊得挺开心的，那我刚才听那位先生呢，问你在哪儿高就来着？哼，我也挺想知道的。实验室。好极，怪不得上次我在实验室楼下看到你呢。每个月能拿多少钱呢？这关你什么事儿啊？怎么怕丢人？自己没本事，还怕别人看不起？既然那么怕丢人，还在蓄意谋划勾搭别人的老婆，有够不要脸的！我说你这眼睛要是不好，早就捐了。黑白不分是非。你就是一个保洁，你还真的以为人家会主动跟一个保洁聊天啊？我这里呢有5万块钱，校庆结束后，希望你不要再出现在运雪的面前。还真是一个被窝里睡不出2种人啊！你觉得自己很有钱是吧？我知道你跟运雪俩有过一段，现在你过得不是很好。那运雪呢，一向心软，虽然她嘴上不说，但她心里还是很想帮你的。她是我老婆，马上就晋升影后，这种小事呢，自然不能让她轻心。收了这个钱，时刻注意自己的身份，最好离运雪远一点。你放心，沈运雪在你这儿是玩宝，在我这儿什么都不算，不过就是一个爱慕虚荣、为名为利的女人罢了。我没兴趣。不过呢，我的老婆要比她优秀漂亮1万倍。珠玉在前，我是疯了吗？怎么可能看上这种女人？珠玉在前，好啊，那你倒是说说是什么样的珠玉啊？周雨玲，周雨玲，周雨玲，我看你是没睡醒吧？就你这个穷酸样，周影后会是你的老婆？你做梦吧你！周影后隐婚，她的丈夫一直很低调，从未露过面。即使她的丈夫没露过面，也不是你这种保洁能够冒充的。就你还影后老公呢？哎呦，笑死个人了！刘成清，既然你老婆这么厉害，那以后可得多照顾照顾我们这些老朋友。听说周影后今天在家属院周教授的家里面吃饭，你怎么不去啊？哎，你不想吗？周影后给先生准备糕点，请先生。张老师，玉雪来了，来坐。张老师，周影后她有空吗？我能见见她吗？啊，谢谢。放心，我答应你的事一定给你办好。哦，周影后啊，现在就在周教授家里。一会儿她带着孩子离开的时候，我爱人会告诉我的。啊，你呀，到时候就顺道来家属院看望我，我顺势把你引荐给周影后。好。哦，对了。周影后和她的先生恩爱两不离，你到时候可不能千万得罪了她的先生啊！之前有人出言侮辱过她的先生，之后就被行业永久封杀了。那不用担心啊，我呢一会儿让我的爱人要一张周影后先生的照片，我1个小时以后发给你。哎呦，那就先谢谢张老师了。没事，只要你事后不要忘了怎么报答我就好。哟，哎呦，这一刻我等了太久了，这次影后评选一定是我。周影，给先生准备。
制服是服务于玉高斋 VIP 客户的服务员，难道？听说玉高斋的 VIP 在整个洛城一只手就能数得过来。之前我好像看到周影后在微博上发表过玉高斋的糕点图片，说是给先生点的无糖糕点。难道这卢成清真是周影后的先生？雨玲真好，怕我忍不住吃宴会上的蛋糕，专门给我在玉高斋订了糕点。请问您是周姐的先生吧？哈，你就是他身边新来的那个小助理吧？是的，先生，这份合同是周姐让我拿给您的，说是实验室那边招次要。谁说这合同是给刘成清的？这明明是给远志。大家看这份合同，可是实验室扩建协议。咱们同学当中，运雪给远志刚刚捐赠了一栋实验楼，这份合同不是远志的，还能是谁的？可是刚这个服务员说是周影后给先生买的糕点呀。那他也只是说给先生的，又没有说给刘先生的。难道你们真的相信这个穷鬼是周影后的丈夫？对呀，这云雪和周影后去聊天了。既然这合同是给远志的，那这糕点肯定是周影后知道云雪和远志给学校捐了栋实验楼，特地从玉高斋给大家订的糕点，让大家尝尝鲜。远志，你赶快把这个合同签了吧，人家助理还等着要呢。还有这一份。等一下，裴远志，我好心提醒你一句，这份合同你签，但这份签收单你别签。哼，这份合同不用我做过多的解释，你应该明白吧？这些糕点那是周影后赏识我跟运雪，特地给我送过来的。这些糕点呢，是我们家雨玲心疼我血糖高，为了不让我吃这宴会上的蛋糕，特意为我点的。这份合同跟你要捐的实验楼也没什么关系，你签了也就签了，反正也不具备法律效益。但是这张签收单你最好别签。我们家雨玲向来就是一个领地意识非常强的人，如果要是让她知道你冒领我的东西，沈运雪的演艺生涯就要到此为止了。哟，哎呦！刘成清，一把年纪了，你少看点霸总小说行不行？说的还挺像那么回事儿。我再提醒你一下，冒领我的东西，你做好承担后果的准备。我签收我自己的东西，能有什么后果呀？啊？这些糕点呢，大家都可以过来尝一尝啊。这玉高斋的糕点可是一绝呀！大家有口福了。这糕点啊是无糖的耶，即使是血糖高，也可以多吃几块。不愧是玉高斋的糕点呀，味道真是不一般。不来块儿尝尝？这真不好意思，这真是浪费了这些糕点呀！刘成清，你疯了吗？老公，你没事吧？没事。运雪、远志好心吃个甜酸混吃蛋糕，他竟然分手打远志。远志本想着同学一场，看着你过得不好，给你找份体面的工作，没想到你这么不识好歹。看来这个同学聚会，我就不应该来，不过是一群邹颜附势、捧高踩低的小人罢了。沈月雪还没有成为影后，值得你们这么追捧吗？你们也不想想，如果她演技好，怎么可能在娱乐圈里面摸爬滚打了这么多年，依然没有成功？还要靠走后门去获得评选影后的机会，小心乐极生悲，到最后竹篮打水一场空。像我这种小人，不配跟你们这些高高在上的人做朋友。站着！来人就想走，去道歉！给我放开！我给他道歉，我打了他自己手贱，挨了我一拳，活该！打了人还这么理直气壮。就是你个大男人，连骂女人这么没品位的事情都做得出来。
那远之动手，不过是想维护运雪的声誉。声誉？刘成清当着所有人的面说你是爱慕虚荣、自私自利的女人，远之不过是想上前劝阻一下，结果反倒被这个穷酸鬼给打了。云雪，你不能再这样下去了。起开，王哥还在外面等我呢。起开！沈月雪，刚好嘛，我同学一会儿来了，我们先去宴会厅。妈，那我们先走了，等会儿见。哎，你等着我。疯了吧你！你自己没本事。如果你能够让我过得更好，我至于出去左右逢源抽出他好吗？上辈子我都是因为你拖累的，是因为你，我的事业才过得那么不顺，都是你害的。告诉你，这一世我是多么想再次跟你见面，我就是想让你看一看，我这一世过得有多么的幸福，多么的精彩。你魔怔了。这是怎么了？对呀，怎么突然这么激动？说我爱慕虚荣，你这个穷酸鬼知道什么？没有这些钱，你只会被人瞧不起，就像你现在一样。再也不想像上辈子你一样，跟你这个臭虫为伍。臭虫就这么待在阴沟里，钱你这辈子都爬不出来。30年来，我曾经多次从梦中惊醒，害怕现在的幸福生活都是假象，害怕再次睁眼，生活又回到了与沈韵雪噩梦般的那段婚姻。我有时候在想，会不会其实上辈子的生活才是一场梦？感谢老天爷，让我有了拨乱反正的机会。沈月雪，你已经按照你上辈子的期望，嫁给了你心心念念的白月光。也如愿以偿的在娱乐圈里面混得风生水起，你为什么要揪着我不放啊？我们放过彼此吧，就当做上辈子是一场梦。云雪，虽然我们大家不知道你们之间发生什么，但是肯定是这个穷鬼的不对。我们今天几个就好好替你教训，等你当上了以后，别忘了同学几个。当然。他们人多势众，为了讨好沈韵雪，说不定真会做出对我不利的事情。我得联系雨呢。小叶，走快一点！我也好久没有吃鱼糕斋的糕点了，去晚了这天就没了。哎呀，走快！你拽什么拽？上学的时候就看你不顺眼了，仗着自己成绩好，高高在上，现在不还混成这个样子？要不然你给哥几个跪下磕几个头，再学几声狗叫，我们就放过你，好不好？他妈的，找死！呸！这什么玩意儿啊！一个窝囊废还敢冒充周影后的先生？周影后的先生？刘成清，胆子挺大呀！听说周影后最是护短，她的先生是个儒雅有才、光风霁月的才子，就你还有脸冒充他？沈玉雪，你们会后悔的。还死不悔改，给我打！你们好大的胆子！哪来的毛都没长齐的小兔崽子，少管闲事！这两个年轻人，我怎么看着那么眼熟啊？穷鬼都是长一个样，你在路边见过，也不足为奇呀。我好像是在周教授的寿宴上见过他们俩。周教授，我远远听见他们俩喊周教授外公。外公？周教授可是周影后的父亲。刚才这个年轻人喊刘成清爸，难道刘成清真是周影后的丈夫？你们知道我爸是谁吗？
他今天要是有什么闪失，所有人加起来都赔不起。不是我，是他让我们动手的。对，都是他指使我们的，我们都是被迫的。我见过你之前堵过我妈的车，不过被拦截了。我记得你是为了影后评选，你把我爸打成这样，我妈不想让也封杀你都算的仁慈。云雪，别被他骗了，他就是一个保洁，周影后会看上他呀。可是我好像真的听过这2个年轻人喊周教授外公。那周教授应了吗？我好像是没有听到。那就是了。当时宴会那么多人，说不定又是一个故意混淆视听、乱攀关系的穷鬼呢。原来是个冒充的呀！这年头，什么阿猫阿狗都打着周影后的旗号招摇撞骗。刘澄清，还真够不要脸的，想冒充周影后，就拉着自己的孩子来陪你演戏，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我没有演戏，还敢狡辩？我怎么以前没有发现你这么爱慕虚荣？以前你明明说只爱我，现在不仅结婚生子，还说自己娶了周影后，周影后还能看得上你？我知道你现在觉得我过得比你好，你没面子，所以你就冒充周影后的先生，想压我一头。可你就是想装，你也得装得像点儿吧？影后先生的身份可没那么好装的。再说了，哪个女人眼瞎了会看上你这个没钱没势的穷酸鬼？就是周影后那么有能力的人，怎么可能会看上一个一无是处的穷酸鬼？这2个小子身上的衣服肯定也是租的，身上的衣服不便宜吧？何必呢？你们少在这里胡说八道！我爸才华横溢，他为社会做出的贡献是你们这些臭虫都比不了的。才华横溢，做贡献？那你说说，他都做了什么贡献呢？希望你们有所耳闻吧，是我爸带着我们研发出来的。撒谎也得有个度吧？你是听说我儿子和女儿创办的医药公司百利想要跟守护实验室合作生产抗癌神药希望，所以你就迫不及待的想要压我儿子一头，痴心妄想。上辈子你把儿子教育的赌博，害得他为了钱不惜害死他自己的双亲。这辈子虽然你的儿女没有染上赌博，但是以你的劣质基因，他们也不会有任何出息。毕竟穷鬼就是穷鬼，穷鬼的孩子能有什么出息呢？真正的价值从来都不是用金钱和外表那些浮于表面的因素来判定的。至于某些无良公司，总会有办不下去的一天。别理他们，夏虫不可语冰，我跟他们没什么好说的。我们走。站住！谁让你走的？沈月雪，你还要干什么？什么无良公司？给我说清楚，否则休想离开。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没什么好说的，你明里暗里诅咒我儿子的公司，别以为我听不出来。我告诉你，我儿子的公司要是跟守护实验室合作有任何闪失，饶不了你。我从来就没有听说过守护实验室要跟百利公司合作，就算有什么闪失，那也是必然的。你装什么？你一个保洁知道什么内幕？你要是再敢胡说八道，小心我撕烂你的嘴！希望这个项目是我在负责，我可以明确的告诉你，守护实验室现在以及未来都不可能跟百利这种无良公司有任何合作。你现在就放我们走，否则我妈不会放过你。个小杂种，胡说什么呢？你还演上瘾了是吧？你个保洁的儿子，有什么资格负责希望这个项目啊？你知道这个项目有多赚钱吗？你还代表守护实验室拒绝合作，恐怕你连守护实验室的大门都进不去吧？保安，保安！把他们给我带出去！你们要干什么？你疯了吗你？有什么事你冲我来，别碰我2个孩子！爸，刘研究员的电话打不通，这可怎么办呀？这话我都已经放出去了，刘研究员要是再联系不上，希望的开发权让别人捷足先登了，那我们的公司就真的要破产了呀！你先别担心儿子啊，我跟你妈参加完校庆，见过周影后，马上就回去。你和你妹妹先稳住媒体和股东，到时候咱们一起去实验室找刘研究员，好吧？好。
你放心，我只是把他们带出去，不会对他们怎么样的。我告诉你，沈月雪，如果你还想在娱乐圈继续混下去，你最好别碰我2个孩子。他们的母亲真的是周玉良，如果你敢伤害他们一根汗毛，我跟玉良不会放过你们的。威胁我？我的翡翠项链丢了，也是这2个小野种偷偷的藏了起来。你给我带回去，仔细搜，带走，带走。听说影后和她的先生恩爱有加，并且非常宠溺自己的2个孩子。我听说前段时间有个人不小心骂了他们孩子几句，从此就被行业封杀了。你既然知道，你还不赶紧把他们放了？刘澄清，你是不是入戏太深了？哎呀，这可怎么办呀？我不仅冒犯了周影后的先生，还欺辱了他的2个儿女。哎呀，我怎么到现在一点事儿都没有啊？我告诉你，玉玲会过来找我的。等她来了，你们都会后悔的。你还真是够执着的。行，现在是11点55分，再过5分钟，张老师会把周影后一家的全家福照片发过来，我会当着所有人的面打开，到时候看你还怎么装。都这么久了，这合同怎么还没送回来？周姐，这是实验室的合同，还有玉高斋的签收单，我也一并带回来了，放那吧。裴远之，这是怎么回事？他们说这糕点是因为你赏识沈女士而送给这位裴先生的。他们说你被解雇了。识相的，赶紧把项链给我交出来！说了，我没拿。小兔崽子，敬酒不吃，吃罚酒是吧？别打我哥！别打我哥！别打我哥！喂，别装死啊！滚开！我哥有勇气，我杀了你们！沈云轩，你到底在意什么？我娶了周玉玲，你嫁给了裴远之，孩子事业有成，家庭美满，你为什么老是揪着我不放啊？因为你毁了我上辈子的人生。你就去看看吧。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哎呀，澄清，别那么激动嘛。你为了得到这个角色，你居然要拿我去换，你到底心里有没有我这个老公啊？你差不多得了啊，我都不介意，你在这较劲什么？我澄清，你不是说你最爱我的吗？李姐说了，只要你陪她睡一晚，她手里那个女二的角色就是我的了。哎呀，你看看，我都多长时间没人找我拍戏了，我这没有背景、没有资源的，这好不容易有个机会，难道你要让我就这么放弃吗？没有戏拍的这些日子，你完全可以用来沉淀自己，磨练一下自己的演技。为什么一定要去走这些歪门邪道呢？说来说去，你就是见不得我好。上次那部剧爆火，那个女儿凭借那部剧一炮而红，大红大紫。如果当时是我拿下那部剧，红透半边天的人就是我。你
简直是不可理喻！我不想跟你废话了，最后说一遍，把我的2个孩子放了。沈女士，那个年轻人晕过去了。什么？你们把我儿子怎么了？只是打了几下而已，谁知道他这么个劲大？这个畜生！我让你走了吗？你给我放开！拿住他！当着我的面给我老婆还想走？你到底想干什么？我告诉你们，如果我的孩子有任何的闪失，我要你们的命！那么大的人了，挨几顿打没什么事儿，该不会是装的吧？哼，一个穷鬼生的野种，有什么可金贵的？就算是打死打残，那也是活该。你就那么在乎那2个野种吗？上辈子我也没见你那么在乎我们的1双儿女，怎么？外面的贱人给你生的孩子，就这么值得你守护吗？他们2个是野种，还有什么样的孩子，就有什么样的妈。他们2个比上一世的那2个小兔崽子让我伤心多了。你再给我说一遍，我再说100遍，还是这样。不是说你最爱我的吗？你不是说你最爱我给你生的那2个孩子吗？爱你，你保证了吗？你老公是裴远志，是，我们是好过，但是我们已经分开了，分开了，你懂不懂啊？可是上辈子我们……沈玉雪。我为你生了2个孩子，你怎么能这么对我？是，你说的是那2个放火弑亲的好孩子是吗？沈玉雪，上辈子的事儿，我们就当做一场梦。你放过我，也放过你自己。不行，你不能走，是骗我的，对不对？你是爱我的，你是爱我给你生的那2个孩子，对不对？你怎么可能在意外面的贱女人给你生的野种？沈玉雪，你有病吧？你听不懂人话是吧？我告诉你，如果我的孩子有任何的闪失，我跟你没完！不，你一定是骗我的，你不可能在乎外面的女人给你生的野种。她上辈子对我们有多好，你对孩子有多好？你是爱护我、爱护我们的孩子的，难道你忘了吗？你忘了吗？沈玉雪，什么上辈子？什么孩子？你们2个在说什么呢？是啊，玉雪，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到底让我说多少遍？我老婆不是贱女人，她是周雨玲。你们谁能救救我儿子？谁能救救我儿子？我把希望的专利无偿的送给他，我可以给他钱，很多很多的钱。今天谁要是敢走出这个房间，我不会饶了他。想出去找那2个野种是吗？来，下跪，求我！安静，好，我跪。我求你，让我出去。你
那两个野种跟我下跪，你就那么在乎那两个孩子吗？现在我可以走了吗？沈玉雪，你今天必须给我解释清楚！沈玉雪，你今天必须给我解释清楚，什么叫你们的孩子？远志，不是你想的那个，不是。那是什么意思？好啊，这些年，难道你心里还一直想着他？还是你们俩早就背着我勾搭了一起？还有两个野种，你他妈狗东西！可他妈勾搭我彭艳芝的老婆，我他妈让你勾搭我老婆，我他妈让你勾搭我老婆！真没想到，他妈都这样了，你还他妈的看上他！看上他！说什么？今天你们两个必须给我解释清楚，要不然谁都别想走！我说了，我跟你老婆没关系，我有老婆，有孩子，而且我很爱他们。那个贱女人到底是谁？让你这么维护她？我说了，我是周玉玲，她才是我的老婆。可真能装，到现在还嘴硬。到现在了还嘴硬。张老师给我来信息了，我看你嘴硬到什么时候。好啊，今天我就让你当着大家的面死心。上阵，上阵！怎么会？怎么会啊！这样一无是处的穷酸货，怎么能知道周永浩？这张图片是 P 的，对，一定是 P 的。你怎么配？你怎么配？月雪，你们不是有孩子吗？这张图片是 P 的对吧？是 P 的对吧？柳长青真的是周影后的先生？那我们刚才那样对待他，那周影后知道了是不会放过我们的。都是沈印心这个贱女人，要不是她，我们怎么会得罪刘纯青？就是刘成清，竟然真的是周影后的先生。那份合同签收单，这我们该怎么办？早就告诉过你们，可是你们眼瞎耳盲。车星，你怎么受了这么重的伤？玉良，你来了，小耀和小易有危险，我们快去救他们。车星，封锁大厅。我先生要是有事，让你们付出代价。走。
陈庆啊，没事吧？吓死我了！一良，我没事，让你担心了。对了，小耀和小易怎么样了？受伤严重吗？小易没事儿，就受点惊吓，就是小耀，听小易说，这挨揍都让他扛了，小易陪他去医院了。小耀是个好哥哥，都怪我连累了2个孩子。你又不知道，这几10年过去了，曾经亲近的同学变成了这么面目可憎的样子。这次你就好好休息，实验室的事交给2个孩子去处理。他们还在隔壁宴会厅，如果你和孩子有什么事，我是绝对不可能放过他们的。我要见见他们。我陪你一起。走。怎么办？得罪了赵以后，我的职业生涯彻底就完了。要是得罪了周以后，那以后我们在洛城还怎么混得下去呀？都是你这个贱人！要不是你，我们怎么可能会得罪周以后？明明是你们捧高踩低、曲意逢迎，跟我有什么关系？哎呀，完了！哎呀，完了！哎呀，我们是不是会死在这里？刘成清怎么可能是周影后的先生呢？明明当初允许选择的是我，明明他现在看起来那么穷酸。成清，马上就要毕业了，你有什么打算吗？我要陪你闯荡娱乐圈。真的吗？那你拒绝李教授了？可你不是一直都想去实验室吗？梦想，你要为你让步，到时候我给你当经纪人，替你挡住所有的恶意。你要是成为了大明星，可不许嫌弃我。怎么可能？他明明说过，我比梦想还重要的。云雪，云雪，你怎么了？你怎么了？说话呀！程程，对不起，羞辱你不是我的本意，都是他，我是被他蒙蔽了双眼，求求放了我，好不好？放了我，是啊，放了我，程清，看在我们同学一场，放了我们吧。一群捧高踩低、见风使舵的蠢货，动了我老公和孩子，不可能善良的。这份合同是谁签的字？那是他，是他，他还打了你的先生，是吗？怎么打我的先生？你们现在给我演示一下。听说你跟我先生有过一段。赵永浩，幸亏你眼下心忙，不然我和我先生就要错过。哦，赵永浩，我不知道程清是你老公，你是不知道，还是不愿意相信啊？赵永浩，对不起，是我错了，我知道错了，对不起，我真的知道错了。
听说你到处炫耀，这次影后评级10拿9稳，不是你的不要亲，不是你的不要亲。张青，张青，张青，我求你，我求你，我求求青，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帮我跟周永浩求求情，我真的知道错了。熟悉吗？云雪，云雪，刘成强，好歹你当初那么爱云雪，现在你发达了，你知道你什么欺负我们吗？仗势欺人的是你们。张青，张青，是我对不起你，都是我的错，我当初不应该那么对你，我知道错了，我真知道错了，我求你原谅我，张青。想让我原谅你啊？好啊，但你也跪下给我磕头。如果我高兴的话，我还可以原谅你。张青，你真的忍心这么对我吗？狐狸精，你当着我的面勾搭我先生，让你磕头你就磕，哪那么多废话？你连自己的老婆都管不住，你跟他一起磕。凭什么？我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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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够了，看得我头疼。你们，成亲啊，我们知道错了，你就放过我们吧。放过我们吧，成亲，我们保证不会再犯了。对。从今以后，不要让我在洛城再看到你们。公子吧。别走！张青，我们以前那么相爱，难道你现在对我一点的感情都没有了吗？我之前毫无保留的爱过你，但是你亲手把我推开，你如此的羞辱我，我如果再执迷于你，那我就真应该去看看脑子了。我很高兴，噩梦可以终止，一切可以回归正途。离开你，我还是那个耀眼的我。这一切熟悉吗？以后我们桥归桥，路归路，各自安好，互不打扰。你不就是嫁个好老婆吗？靠吃软饭才有的今天啊！不然，你为什么一直不敢来参加同学会？参不参加同学会那是我的自由，过得好不好，也不是参加同学会的理由。我先生才不是软饭男，他是一个有才华的人，他那么优秀，你不珍惜，自然有人珍惜。你从今以后被封杀了，不会得到任何资源。我说的。你们走吧。爸，你快回来呀！我都
我们知道了公司的亏空，股票一直下跌，再联系不上研究员，我们公司就真的要破产了。公司现在什么情况？爸，公司亏亏严重，除非拿到希望的研发权，不然公司就真的破产了。那赶紧联系守护实验室的负责人呐！负责希望这个项目的刘研究员，从你们参加宴会开始就已经联系不上了。儿子，你别慌，我听朋友说，明天刘研究员会去实验室工作。真的吗，妈？明天去找刘研究员谈合作。听说那个刘研究员很年轻啊，待会儿见到了人家，别因为人家年纪小轻慢了人家。你们等我一下，我去趟洗手间。去吧。哎呀，你说你一个快退休的小老头，总比我这个影后还忙啊！希望马上就要上市和量产了，这对这个社会啊有很重要的意义。你说小耀都伤成那样了，我总不能压榨他过来干活吧？你呀，哎呀，不过说好了啊，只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事，别勉强自己。等这个项目做完就退休。知道了啊，那我先进去了。这不澄清吗？怎么见到老同学也不说打声招呼啊？哎，干嘛老躲着我呀？这么没礼貌？怎么，上次磕头没磕够啊？你个老东西，怎么跟我爸说话呢？不过是靠着吃软饭才能作威作福的废物罢了，有什么可得意的？那也是我老婆有本事让我吃软饭。哦，差点忘了，沈运雪被行业封杀了，以后就要靠你这个有本事的男人养着了。一个小小的保洁，居然能让周影后看上，这也是你的本事。原来是个软饭男呀！那你嚣张什么？你干啥？这里可是实验室啊！你敢动手，小心你丢了工作。看来你的胆子没有你的嘴硬啊。程青，你怎么来了？他一个保洁，当然是过来上班的呀。叫他叫得这么亲热，难不成看他闲杂过得不错，还想老情人旧情复燃啊？你别忘了，他是一个靠女人吃饭的软饭男。当初不是你甩了他，今天被扒着吸血的就是你呀！莲芝，如果不是我，你能在圈内混到这个水平吗？再说了，以他刘澄清年轻时候的皮囊，说不定勾搭的人不止你跟影后呢。如果你不想今天的事情差错的话，我劝你最好别动手。如果你不想今天的事情差错的话，我劝你最好别动手。还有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除了沈月雪以外，我就只有雨玲一个女人。反倒是你在跟沈月雪之前，花边新闻就不断吧？一个是婚前风流，一个是婚后暧昧绯闻多，你们两个还真是天生一对儿啊！我警告你，如果再让我听到你随意的编排我夫人，我不会这样轻易的放过你。爸，咱别跟他废话，咱还有正事要办。走。哎，你们是干什么的？这里闲杂人等不让进。我们是来找刘研究员的，行个方便吧。刘研究员每天那么忙，是你们想见就能见的吗？你什么态度啊？你知道我们是谁吗？耽误了和实验室的合作，把你卖了都赔不起。我管你是谁，再在我们实验室闹事，我就叫保安把你们都轰出去。不好意思啊，夫人有点着急。哎，你看这样行不行？麻烦你能不能去喊一下刘研究员，我们在这等也行。这样吧，一会儿呢，你们跟我去登记个表。那为什么他不用登记就能随便接呢？他是我们这儿的工作人员，他想怎么走就怎么走，这是他的权利，你管得着吗你？哦，人家在这儿当保洁呢，不进去怎么打扫卫生啊？
你们不用等了，刘研究员啊，今天不在。不在？怎么会不在呢？刘研究员啊，这几天受伤了，这段时间都不会过来。你们啊，也别耽误我们工作，赶紧离开。不可能，你一定在骗我！我今天必须要见到。哎，你站住！哎，干嘛？你干嘛？抱歉，刘所，我没有拦住他们。你怎么在这儿啊？当然是工作了。刘研究员呢？现在实验室就我一个姓刘的研究员。少在这给我糊弄人！刘研究员可没你这么大岁数啊！你怎么可能是研究员呢？你不是保洁吗？我研究生的时候就跟着张老师，能够进入药品研究所是我的梦想。就算你是研究员又怎么样啊？肯定是个底层打杂的边缘人。我们有重要的事情找刘研究员，他人呢？这间办公室是我的，如果你们没有走错的话，那你们要找的人应该就是我。哎，我说你这个老家伙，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呀？啊，我们要找的是刘研究员，荣耀希望项目的负责人。你说刘研究员叫什么？刘耀受伤了，现在希望的负责人是我。你算个什么东西啊？你说负责你就负责呀？你们是来谈希望项目合作的吧？那我可以告诉你们，我不会把希望的开发权交给你们。我不会把希望的开发权交给你们。哥，银行来人了，说要对我们进行资产结算，你快点回来呀！这帮该死的老家伙，我马上回去了。爸妈，公司出了点紧急事情，我现在得必须马上回去一趟。行，你先回去吧。我跟你妈呢，尽快拿到希望的开发权。程青，打伤你儿子呢，是我们的不对。我希望你啊，公私分明。你也看到了，我儿子这个公司是急需这个项目救命的。就算你想报复，你可以拿别的事情了，你别给孩子使绊子呀。你儿子公司破产跟我有什么关系啊？就算你是刘研究员的爸爸，你也没有资格替他做决定啊！刘研究员呢？把他叫出来，我亲自跟他谈。老张，有人在实验室闹事儿，叫保安来把他们撵出去。刘长青，你什么意思啊？校庆会上我都给你道过歉了，你还想怎么样啊？你非抓这事不放吗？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我儿子公司会出问题，求到你儿子身上？你好深的心机呀你啊！你儿子肯定没有受伤，对吧？你早就知道我们要来，你不让你儿子露面，对不对？就想看我的笑话。远之，你别激动。程青，我们这次来真的是带着诚意的。我希望你不要阻拦我们和刘研究员见面。把他们给我赶出去！吵吵闹闹像什么样子？吵吵闹闹像什么样子？刘正清，你什么意思啊？你不过就是个底层打杂的你啊！你有什么资格赶我出去啊？打杂的？你搞错了吧？这可是我们守护实验室的所长。所长？他？我们刘所长最近带领我们可是研究出了抗癌神药希望，而且我们在医学上取得了重大的突破。你们不是要找刘研究员吗？我们刘所长就是刘研究员的父亲。什么？程青啊，我错了，程青。只要你把希望的开发权给到百利，我愿意再让出10个百分点的利，或者我给你磕头，磕到你满意为止，行吗？黑暗之，我不是故意为难你。希望这个项目就跟它的名字一样，是很多人的希望。我不可能把它交给一个不合格的公司。那百利可是我跟我儿子多年的心血，你应该见死不救吧？你这种程度的道德绑架对我没用的。我不可能拿癌症患者的希望去冒险。他们的希望只是希望，我跟我儿子的希望就不是希望了吗？你为了他们的希望，就断送我们的希望吗？哎，远志，你别这样。到
现在了，你们还护着他？你是不是看他现在有出息了啊？你后悔当初选择了我，对不对？黑远志，你闹够了没有？本来我们就对不起程青，让他发泄一下也是应该的。程青，你别生气，他就是太着急了，你别往心里去。你看这样行不行？你把希望的研究权交给我们百丽，后续一切的事情都按照你的要求来，可以吗？这是合同，你看一下。我说过了，这个专利我不可能交给你们。这个药品就跟它的名字一样，是很多人的希望。如果我把它交给你们，将会有很多患者买不起，那就背离了我们研发它的初衷。不过你们想得到希望的授权也可以，但是前期开发出的产品必须要免费发放，后期再纳入医保。你开什么玩笑啊！做慈善也要有个度，说的再好听，它不过是个商品，我是商人，我不把药品价格拉高，我怎么赚钱？我赚不到钱，我拿什么争取开发权？你还免费，你是不是得了失心疯了你啊？所以我不会把希望交给百丽公司。百丽破产对你有什么好处啊？裴远志，你公司破产是因为你经营不善，跟我没有任何关系，跟希望项目的合作也没有任何的关系。我们守护实验室跟你们百丽理念不同，没什么好谈的。先回吧。程青，雨璇，别救他了，放着钱不赚，非要搞什么破慈善，没有人会傻到答应他的条件的。既然他不把开发权给我们，我们自己想办法。我们走。小丽，要自信点，妈妈相信你，你肯定会东山再起的。都怪你！你为什么要这招人？我们开出的条件那么的诱人，如果不是因为你，刘所长怎么会不同意把希望的授权给我们？就是因为你这个贱人，断了我的财路和运势！你怎么不去死呀？你怎么不去死呀？我是你妈，你怎么能这么跟我说话？我辛辛苦苦把你们两个拉扯大，裴雪，你哥这么说我，你就一点不在乎吗？你们两个人的良心被狗吃了吗？早知如此，我当初就不应该生下你们。够了！够了！不该生他们。我看不止生他们后悔，你是不是还想说，嫁给我也后悔啊？远志，你弄疼我了。你就是嫌我现在落魄了，还想找你的老相好，对不对？刘成清说的没错，你就是一个自私自利、爱慕虚荣的女人。就你这副样子，刘成清怎么会看上你呢？你比周玉玲差远了。远志，我要跟你离婚！你想抛弃我，还有2个孩子是吧？他妈休想！我不好过，谁都没想好过。我他妈那样，我他妈我叫你了。你怎么来了？程青，我后悔了。岳远之竟然打我，我要跟他离婚。你们两个的事儿跟我有什么关系啊？可是你不是说过你最爱我的吗？你说过你为了我可以放弃自己的梦想的。可你不也没有珍惜吗？我错了，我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我一定会好好珍惜你的。就算是再来一次，结局也还是一样的。
沈云雪，是你自己太不知足了。不管是我还是裴远志，最后都是跟你离婚的结局。不是的，不是你想的那样。程庆，干什么？大庭广见之下，竟然拉别人老公，真不要脸！老婆，你怎么来了？当然是来谈合作了，得亏我来了，不然啊，不知道被哪个狐狸精给抓走了。你是说你想要希望的开发权？这虽然你是我先生，但是我可不需要你给我开后门。那你可要想好啊，这个项目不会有什么利润的。这是能赚钱的吗？你也知道，我喜欢做慈善，希望一旦上市，就可以挽救许多家庭。我就算是倒贴，也要争取。好你个沈月雪啊！果然来找你这个相好了，你个贱人！我杀了你！你个贱人！我杀了你！刘成家，你现在很得意是吧？上学的时候你就处处压我一头，到现在还高高在上，不然我现在就成这副模样。把他给我送到警局！刘成家，老婆，你没事吧？你们快点啊！我跟一都饿死了。刘英，你让我进去！来，小子，来呀，跟着啊！我出来！